校长、各位长官，然后校内所有的老师同大家好。我今天代表体育系来做这个报告，然后其实很紧张，因为紧张的地方是因为我并不觉得我是我们系上教学最优良的老师，那但是很可能是因为我一直都是比较敢冲，然后比较敢发言，所以我们主任认为把我当第一炮来这样子，当成先发部队比较好。所以我只是做一些小小的抛砖引玉的动作。那我知道在座还有很多比我更有经验的教学的老师，那也希望我今天的报告可以得到更多的回馈。那首先大概说一下，这是我目前要计划或者已经教授的科目。那后面的数字代表是就是年级，所以大一上我负责教沟通障碍学的导论，那大二上我会教他们语音音韵学，那到了大二下我教他们构音音韵异常，然后大三教他们学龄儿童语言异常，然后三下是心理语言学。那我今天主要的报告会比较针对我在语音音韵学这堂课的一些实验，好，然后还有一些经验跟大家分享。那因为其实我们站在老师的这个位置上，我觉得我们不是只是把课本上的内容教给学生。那我自己对于我的教学，其实我有一些理念。那这些理念其实是因为我自己过去就是临床的语言治疗师。那我回想起我那个时候整个受训练的阶段中，我很希望在被训练的阶段中得到哪些的滋养。那我现在就希望把这些滋养带给这些学生。那所以我会希望可以培养具备这些特点的听语专业人员，包括他们是积极主动的学习，他们有这样的态度，然后他们出社会前他们有系统化的知识基础，然后他们懂得解读临床研究的期刊论文，因为我会期待说他们有一天在临床服务的时候，他们还可以日新月异，就是可以跟上这个时代进步的脚步，然后可以从临床的一些论文中，然后得到就是他怎么样应用在他的实际上的实务的工作上。那也希望就是这个知识的应用这一块，其实我觉得对学生来讲并不是那么容易，就是他们很容易把知识跟应用就是分开来。那我也很希望教他们怎么样把这个环节把它扣上。那最后我也希望我培养出来的学生，他们是懂得团队合作还有同才学习。那因为懂得团队合作跟同才学习，那路可以走得更远，然后可以学到更多。好，那因为这样子的教学理念，其实我来马街这边，我自认为我是进入一个开心农场。那我也希望我自己是一个快乐的农夫。那快乐的农夫其实需要几个要项。好，第一个就是要提早规划，因为要提早规划怎么播种跟浇灌，才能结出那颗漂亮丰硕的大果实。那也需要开发、倾听，还有尊重大自然。那这个刚才说的提早规划，其实就指的是课程规划。那这边讲到开发、倾听跟尊重的大自然，这个大自然对我来讲，其实就是学生那个很活泼、很充满学习力、充满生命力的那个心灵跟那个志信。那我很期待，就是透过教学上的努力，可以让这些很有潜力的这些年轻活泼的大脑，然后他们的志信、他们的心灵都可以得到充分的滋养，然后他们可以变成一个主动学习的学生，而且是终身学习，就像青年老师所强调的。然后，要当一个快乐的农夫，有一个很重要的心法，我自己觉得就是只问耕耘不问收获。那这里的收获其实就是有时候教学评鉴，就是学生的教学评鉴内容，看了那个内容，有时候就会觉得我真的适合当老师吗？那我通常需要花一点时间去把自己的大脑重新去消化这些。有时候因为学生年轻，他们的评论有时候会让你觉得很伤心。我不知道，可能只有我这个新手老师有这个经验。那我刚刚听到大家的微笑，我猜我应该不是孤单的那一个。那与通路端维持良好的
有这些收成，我们当然希望就是在市场上受到欢迎。那这里的通路端其实指的是国内外的听语专业的这个学界或者是这个临床界哈。那基于这样的教学理念，我接下来要花4个摄像头影片来介绍我怎么提早规划我的教学，我怎么去鼓励学生主动学习，然后我怎么去面对教学瓶颈，然后我怎么跟实务界保持很好的关系。好，首先是我怎么样去提早规划这个课程。那我的想法是说，因为我知道我大1到大4，就是虽然对我来讲就是上学期跟下学期，可是对学生来讲是大1到大4，所以我会希望我的学生大1来上我的课的时候，我开始要训练他们一些研究或者临床上面的一些能力。比方说他们在大1，那个1就是代表那个他们几年级哈。就他们大1的时候，我在我的课程里面，我会希望他们做口头预习报告。那这个口头预习报告其实是希望他们有机会透过预习知道预习的重要，因为他们我会把他们分成小组，所以他们1学期里面其实只有做过1次，就是口头预习报告。但是那一次他们做完这个口头预习报告之后，有学生给我的回馈就是，当那一堂课他听得特别懂，他觉得他收获很大。那我期待的就是学生他有这样的经验。我认为学生他们需要知道预习对他们来讲多有帮助。那当然也希望他们借着这个经验之后，就把它应用到每一堂课上。那到了大2，我就希望他们开始有做书面论文的经验。那这个就是我这个学期的一个小小的实验。这个书面论文其实就是他们只要写一篇1000字左右的书面论文，但是我会很细心的批改它。我会希望我的批改就像我把它当成是一个小小的研究，或者是一篇可以发表的论文，我会逐字逐句修改，而且会给他们一个综合的那个意见这样子。那我期待我的学生们他们会发现，因为我们听语人员他们未来在临床界，他们其实需要做很多的书面报告。那我这次的批改经验发现，我们的学生当然还好，前面还有肖老师帮我们上大1国文，那至少他们的报告我都看得懂。但是我感觉他们的学术写作能力其实需要很多的提升，他们会搞不清楚所谓的书面语言有一些沟通的方式。好，那这个我就会希望说，他们到了大2就开始有这样子的练习机会。那目前我们系上是只有大2啊，那所以后面讲的是我目前的预想，就是我接下来会在那个课程里面让他们做练习的能力。那包括大3，我希望他们可以开始去读一些临床的期刊，然后懂得怎么去解读，把那些期刊的知识应用到临床的技能上。然后大4，我就希望他们可以做一个统整的练习。那再来另外一个提早规划的方式是说，我通常是在我这个学期的开始，比方说我下学期开始，我就开始准备我再下一个学期的内容。那因为时间拉得很长，所以我可以有比较多的时间去思考那个课纲的安排，然后我也比较有时间去根据学生他们这学期的表现，他要怎么样衔接到下学期，用什么样的教科书，用什么样的参考文献，我会提前去做这样子的规划。那另外就是第2点，就是我们刚才讲到要去倾听、尊重大自然，那其实就是要带动学生主动实习、主动学习的这种态度。那我有几个做法，就是我这学期已经开始做了。那第一个做法就是翻转教学，我会希望把教室从演讲厅变成实作区。那这不是新的概念，因为前面有很多老师都有提到这一点。然后，但是我觉得实践起来，其实它并不是那么容易就会让人觉得，应该是说要让学生，要让我们这群从小到大都习惯坐在课堂的椅子里面听老师讲解的学生，开始认为他们才是主要的学习者。我觉得这个中间的翻呢，我花了很大的力气去跟他们打成一片，然后鼓励他们发言。那另外我也会设计上课练习单。那这个鼓励他们发言，其实我就会透过他们有做一些小组讨论跟相互让他们可以做一些相互学习。然后课堂上我会做一些回馈，
那针对他们上个礼拜的上课练习单，我会给他们一些意见，那让他们有机会可以发现，哎，他们自己这一组这样想，可是其他同学有更好的想法，或是其他同学他们的思考方式是另外的，所以对一个课堂的学生来说，他们不是只有单向的跟老师学习，他们其实也有机会去跟他的同儕学习。那另外就是因为他们是在上课的时候会有一段大概15到20分钟的上课讨论，那个讨论时间其实我就有机会去观察到哪个学生他的领导能力，他的创造能力他是怎么样发挥出来的。那他可能如果我只是让他们考试，这些学生可能从来不会引人注意。那这个是我觉得在透过这个上课练习单可以观察到的不同面向。那再来，刚才也有老师提到自由，那我也很喜欢这样子的理念，所以我会开放，就是开放让学生他们制定他期末作业的题目，然后来决定他想要针对哪个题目，他要做比较深入统整性的研究。那最后我就是会从他们的作业之中，我会挑选比较有潜力、有研究潜力的这些报告，然后跟这些学生联络，然后鼓励他们去申请国科会大专生研究计划。那因为这个部分，我们听语界其实缺少非常多的基础研究，还有临床研究。那很多计划我认为其实大学生就可以开始做，所以我们班上现在有2个学生正在努力的写那个研究计划。那我不确定他们可不可以做得出来，但是至少让他们有这个机会去尝试。好，那这边跟大家简单分享，就是那个我们上课讨论其实很热烈，然后大家看到那个时间是10点钟，其实是下课了。下课他们最后一课他们才要上来写，而且1发不能，我们这堂课常常拖到10点10分。那个学务处或是有演讲，因为是礼拜3的课，常常他们必须要赶场这样子。然后就是他们上课的时候，他们写出来的分享的内容，就他们有机会各组可以互相参考。那这是他们的期末作业。那对我来讲，因为期末作业开放让他们自定，所以我觉得我好像看到一个彩虹的光谱，就是你会看到他们在这样子的一个学期的课堂中，他们有兴趣的部分不一样，然后他们对有兴趣的部分再去做一个统整性的书面报告，得出来的成果，其实我自己觉得哇，真的让我蛮大开眼界。我真的觉得这些新鲜活泼的大脑，真的让我对未来充满希望。好，那第3就是怎么样因应学生的评鉴意见，就是还是我自己觉得第一点就是平心静气啦。那这个大概就要花我2天的时间，然后再来就是下个礼拜我会根据学生的意见，我会试着跟他们沟通，因为我觉得这些学生他们未必，如果我们不明讲，他未必知道我们的教学理念跟态度。那为什么我要做这样的坚持？为什么我在这堂课我的考试题目会这么难？因为你们因为比如说对大一学生来讲，这堂课结束之后，他们大4就要面临国考，他们中间已经没有任何课来帮助他们做这些训练，所以我对他们的要求是这么高。那我发现像这样子的陈述会让他们比较了解他们为什么被老师要求到这个高度。那当然，我觉得等我平心静气之后，我就会试着从不同的角度开始去参考学生的评鉴意见，然后会把它放到我的那个教学设计里，会试着调整。因为我觉得其实这个他们就算是消费端，那我就算是服务端，那消费者的意见其实对我来讲，他们是可以刺激我成长的。那这个部分，我觉得虽然这个路很苦，不过我感觉其实还是有效。那第4最后一点就是我怎么确保教学跟临床切实挂钩。那我这边的做法就是我会邀请临床的非常资深的临床研究老师来我们系上演讲。那另外我会就是我有一些临床研究老师的学妹学姐朋友，我会跟他们讨论一些临床课程的课纲。因为我们这个听语界其实它的进步非常快速，所以他们关心的议题有时候。如果我只是待在象牙塔里面，我可能未必能够掌握，所以我会跟他们保持很好的联系。那我也会去参加一些校外演讲，比如说台北
北市教育局他们就会希望我去讲有关原正老师在学校巡回的专业，或者是我也曾经去台大医院的复健部的原正老，我去跟他们讲，就是有关颅腺猛炸这边的评估跟治疗。那我觉得我应该要去他们那边演讲，我就有机会听到更多他们对于听语句的学生要如何养成的那个想法跟理念。那我也有机会去调整我的教学的方式。那还有研究资源也会有一些相互支援。其他还在想，我相信还有更多不同的做法。好，那最后就是要跟大家做一些副作用警告。好，如果刚才有人真的听进去我说的这些教学理念或是设计的话，其实它是有副作用。我目前发现的，那我不知道后续还有更多副作用，但是总要先做一些警告。那颗心代表我们每个老师那个心其实还蛮脆弱，有时候就会碎掉，但没关系，我们用更小的心再把它补上去。好，副作用警告就是，我们未必会得到所有学生的正面回馈，但是只要有一个学生有正面回馈，我自己就会觉得，对那个学生来讲，他觉得有帮助，他有学习到，那我就觉得我的角色、我的责任有尽到。那另外就是因为要做翻转教学，要花非常多的时间准备教案，然后批改上课练习单，还要跟学生个别讨论，这个是非常花心力。我单单改期末作业就花了大概15个小时。那对，这个是副作用。好，那因为身为这个开心农场的一位快乐农夫，我最后就想跟大家分享，就是我真的祈愿年年都有好收成。谢谢大家。好，谢谢。